今天早上呢，被打呼声吵醒了。在这一刻，我终于意识到，我一直在误会前任。说到打呼呢，我一个朋友就来问我，当另一半打呼影响睡眠时该怎么办？你们知道的，对于两性的问题呢，我一定是建议分手。所以很明显，他找我是问错人了。不过呢，他自己后来试了很多方法。例如喝秘方饮料啦、换枕头啦、换床单啦、止呼贴片啦、止呼喷剂之类的。后来倒是自己找到了解决方法了。这个方法据说很有效，他终于可以好好睡个觉了。什么方法呢？就是一人睡床头，一人睡床尾，这样可以远离噪音的源头，可以睡着了。然后昨天他又来找我了，说他被他自己的打呼吵醒了。这时呢，他就有点紧张了。查了资料说，常打呼会得呼吸中止症。他想去看医生呢，又怕医生说他没有。后来朋友推荐有个物理治疗很有用，他就去看了。刚刚我遇到他，问他有没有效，他说不打呼了。哇，这么有效吗？他说：“废话，搞得全身酸痛，觉都没得睡了，还想打呼。”问我怎么办？我说：“兄弟啊，我帮你回忆一下，你曾经因为父母的忽视呢来跟我抱怨，曾经为了混账的主管来跟我抱怨，你曾经为了法律的不公来找我抱怨，这些呢我根本没帮上什么忙。”那你又是怎么走过来的呢？我说这些你懂吗？他听完沉思了一下后，说：“我懂了。你是要让我看清，你是个没用处的朋友。我指的是你们俩的事。我懂了，谢谢你兄弟。”我欣慰地看着他转身离开，出门前呢，就听他说：“我明天就开始分房睡。”等一下，拜托，我什么时候建议分房睡了？我是建议离婚。我是建议离婚。